这是人类近代史上出动坦克最大规模的战役，同时也是苏德战争的分水岭。本次会战当中，德军与苏联红军共出动了近8000辆坦克，参战双方共投入了超过150万名士兵，空军部队参战飞机超过了5000架。德国为此还不惜出动了虎式坦克和豹式坦克，以及帝国师、骷髅师、警卫骑队师等党卫军王牌，并由曼施坦因这位纳粹名将亲自坐镇指挥。但就算德军出动的精锐如此之多，也还是节节败退，最终以失败告终。那么苏军是如何战胜德军的？这场坦克大战究竟是有多么激烈？点个关注，一起走进库尔斯克会战背后的故事。1943年初，苏联红军在斯大林格勒战役中取得了决定性胜利后，乘胜追击，收复了大量的失地。但在德军节节溃败的同时，军司令曼斯坦因也开始计划对苏联红军的反扑。他主动放弃了一些重要的据点，诱使苏联红军深入。苏联红军在不断的进攻中，战线越拉越长，而德军却趁机完成了兵力的集结。在哈尔科夫以南，苏军突然遭遇德军的左右夹击，其第五军团遭到毁灭性的重创。无奈之下，苏军被放弃一个月前刚刚攻占的哈尔科夫。曼施坦因的这次反击造成的一个后果就是形成了以库尔斯克为中心的苏联防线突出部。库尔斯克突出部犹如一个拳头，从苏联红军的战线中延伸出来，其正面长约250英里，底部却不到70英里，有50万的苏联红军都在其中心，德军绝不会错过这次大好的机会。曼施坦因计划通过一次南北两翼协调的前行攻击，合围并歼灭整个突出部内的苏联红军重兵集团，并且这次战役如果取得成功，那么将缩短德军的战线，使德军部队的机动性大大增加。苏军方面则认为，刚刚经过哈尔科夫战役的失败，此时苏联红军应先保持防御状态，以坚强的防御消耗掉德军进攻能量，摧毁其装甲兵力，然后再发动反攻。随即苏联红军开始在库尔斯克转入了积极的防御准备。对于库尔斯克会战，德军元首希特勒发布第6号作战命令，决定德军与中央集团军群和南方集团军群联合发动一个前行攻势，摧毁在库尔斯克突出部的苏联军队，作战代号为壁垒。而在库尔斯克的前沿阵地，苏联红军也在精心设计着他们的防御，构筑了数道防线，防御纵深超过100英里。整个防御体系由大量互相紧密配合的战壕、铁丝网、反坦克火力点和反坦克沟壕以及雷区组成，在德军最可能的进攻方向上聚集了大量的兵力和火力。就这样，一场史无前例的坦克大战即将上演。谁也没有料到，这场战役将会是二战中最大规模的一场对攻战役。为了取得战役的胜利，德军共计调派了2900多辆坦克、2000多架飞机、约10000门火炮，以及最新的王牌武器虎式豹式坦克和贝迪南式强击火炮等，再加上被誉为闪电伯爵、德军陆战最强战略天才的曼施坦因，可谓是如虎添翼，势不可挡。反观苏军，这次率军出征的是被誉为苏联军神以及斯大林救火员的朱可夫元帅，而其军队所出动的兵力就高达191万人，拥有2.5万门火炮、2800架飞机和5000多辆坦克，这其中包括苏联中央方面军以及沃罗涅日方面军等。苏联同样是底牌层出，苏德双方军事孤注一掷。由此可见，这场坦克大战将会是有多么的激烈。1943年7月5日，苏德两国最终的巅峰对决——库尔斯克会战缓缓拉开序幕。由于战场过于庞大，所以被分为南线和北线。7月4日晚，苏联红军在突出部南线抓住了一名德军俘虏，这位被俘虏的德军士兵供认，德军部队将会在第二天发起进攻。5日凌晨时分，苏军在突出部北线再次俘虏一名德军中士，他同样也供认德军将会在几小时之后发动进攻。为了打乱德军的进攻步骤，朱可夫下令夺得先机，命令部队抢先2小时向德军阵地开炮进攻。
由于北线的苏军部队提前发起攻势，打得德军是猝不及防，德军在两小时后才缓慢展开作战队形，出动900辆坦克，10到15辆为一组，以虎式坦克打头阵，豹式坦克侧翼掩护的队形推进，同时还在主攻方向集中了4个装甲师和3个步兵师的兵力。然而德军不知道的是，苏联早在他们的坦克部队的必经之路上设下了天罗地网，埋有无数反坦克地雷，形成一个巨大的雷区。一旦德军的坦克被炸毁，苏联立刻以反坦克枪和反坦克炮进行火力覆盖压制，在这样高密度的地雷和火力压制下，德军是被打得寸步难行。战至上午9时，经过无数的坦克飞机轮番轰炸掩护，德军终于挺进苏军主要防御地带，随即对苏军设立的多处防线同时进行猛烈炮击，成功在苏军第一道防线处突围后，又被苏军主力部队以绝对的优势兵力反击，被迫退回阵地。经过一天的激战，北线战场上的德军被苏军打得满地找牙，最终无功而返。唯一的一点收获就是只在个别方向推进了8到10公里，相当于北线战场南线德军的进攻在曼施坦因的指示下顺利突破了苏军第一道防线，在第二道防线处与苏军展开持久战。7月6日，德军为了早日突破，又加大了火力，增派了数辆坦克和自行火炮，其密度甚至高达每公里100辆，企图在苏军第二道防线处打开一道缺口。面对德国出动的坦克大军，苏军也是拿出应对之策，指派旗下坦克第一集团军出战迎敌，在库尔斯克南部的奥博场，双方展开了猛烈的交火，战斗打响，苏德双方几乎是同时发动了进攻。期间，德军虎式坦克的88毫米炮与4号坦克的75毫米坦克炮优势明显，而苏联红军 T-34 坦克的76毫米炮在同样距离下无法对德军造成威胁，反而自己的坦克常常在中弹后陷入瘫痪甚至爆炸，苏军无奈之下只能撤退，德军则乘胜追击，成功在苏军第二道防线上打开一道约10公里长的突破口，并在接下来的几天继续凭借装备优势扩大战果。经过3日的激战，苏军第二道防线全面崩溃，德军纵向推进了35公里，背水一战的苏军调派了全部的预备队在奥博场一线拼死顽抗，才得以打退德军的猛烈攻势，随即整个战场便陷入了异常焦灼的状态。为了打破这种僵局，德军计划将战场转移至普罗霍罗夫卡，此处位于库尔斯克的东南方，恰巧是苏军的防线外围，德军想以此为据点，绕过苏军阵地，侧面迂回包抄库尔斯克。此计划德军势在必得，派出了旗下最为精锐的党卫军第二装甲军执行任务，其麾下则有帝国师、骷髅师、警卫骑队师等党卫军王牌，战斗力不容小觑。而苏军在意识到德军的动向后，同样派出王牌主力近卫坦克第五军团迎战，这场库尔斯克会战的高潮，史上最大规模的坦克战就此拉开帷幕。7月12日，苏军3个坦克军队组成第一梯队，朝普罗霍罗夫卡的德军发起攻势，然而由于地形狭窄，火力无法施展的原因，遭到了德军的重创，损失惨重，直至苏军第二梯队的支援赶到才顺利突围。同一时间，德军的王牌党卫军也有200多辆坦克抵达战场，苏德双方最为精锐的900辆坦克大军展开了激烈的炮火攻击，炮弹声响彻云霄，战场上四处都弥漫着硝烟。吃了上次坦克装备劣势的亏，这次苏军决定以数量优势取胜，将数辆 T-34 坦克排成一排，向德军坦克群发起自杀式的冲锋。凭借着人海战术以及战场硝烟阻挡视野的缘故，一部分苏军坦克成功抵达德军坦克群，发挥出了 T-34 坦克的最大威力，与敌军展开坦克白刃战，损失严重的苏军坦克甚至直接冲向德军，与其同归于尽。而尚有战斗力的苏军坦克则绕至德军侧翼，依靠 T-34 坦克的机动优势对德军进行猛烈打击，德军多辆坦克顿时陷入瘫痪。由于处在敌群之中，其余的德军瞬时转向，顷刻之间苏军坦克就被摧毁。此后苏军继续利用自杀式人海战术，坦克一波接着一波的冲锋，再度重创对方。
苏德双方的坦克大军犹如两只钢铁猛兽，进行着激烈的搏斗厮杀，是要拼个你死我活。狭小的普罗霍罗夫卡到处都是坦克残骸，其履带下的苏德两军的尸体更是堆积成山，直至最后弹药都打光了，双方士兵便从坦克中爬出来进行肉搏战。就这样，战斗一直持续到傍晚才渐渐落下帷幕。在普罗霍罗夫卡坦克战中，苏军损失280辆坦克及自行火炮，德军损失150辆。虽然在此战中德军占据优势，但由于弹药消耗庞大，士兵也极度疲劳，使得德军部队被迫撤出战场。此战过后，德军上下官兵已是无心再战，军心涣散。希特勒也将主力部队调离出战场。库尔斯克会战最终在1943年8月27日以苏军的最后胜利而宣告结束。对此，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想看的视频，都可以打在评论区讨论。点个关注，咱们下期再见。